好，我们的比赛继续，马上呢将要进行的是今天晚上的第五场中外对抗赛，这是一场男子70公斤级的半决赛。率先出场的是来自于日本的男方选手罗德里格，身高172厘米，体重70公斤，年龄21岁， MMA 综合格斗战绩7战4胜3负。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好，对手是中国的红方选手严博，身高175厘米，体重70公斤，年龄20岁， MMA 综合格斗战绩4战3胜1负。同时呢，他也是大成武艺中国 MMA 综合格斗职业联赛2016年第一赛季锦州站男子70公斤级的季军获得者。本场比赛场上裁判杨子轩，比赛正式开始。您现在收看的是大成武艺2016年国际 MMA 综合格斗亚洲区晋级赛的一场比赛。那么这场比赛是男子70公斤级的比赛，对阵的双方是来自日本的罗德里格对阵中国的严博。说时迟那时快，我们看到日本选手呢，他实际上是个巴西籍的选手，他刚才潜入的还是非常快，可是作为中国选手呢，防的也是非常的及时到位。这两个选手呢，他们在这个整个规则的和专项技术方面的储备，应该说还是有非常好的针对性。这个罗德里格就像您说的是这个巴西籍的，所以巴西这个柔术也非常厉害，看看罗德里格在这个比赛的过程当中会不会使用一些巴西的柔术。但作为我们中方选手呢，他有散打的基础，而且在这个踢打摔这方面呢都有很多非常到位的，就要当心了。对方在这个锁技方面呢，确实一表现以后就是个杀气腾腾啊，杀机四伏。
对这个脚界双腿的这个盘脚的这种的威胁，我们觉得确实是让我们被中国选手捏了一把汗。危险了，危险危险，危险，难逃一劫。恭喜日本，果然是功夫了得。现在宣布比赛结果，本场男子70公斤级半决赛第一场比赛的最终结果为，来自日本的蓝方选手罗德里格使用手臂十字固技法相扶获胜。The winner is Rodrigo. Congratulations.